亲爱的亲戚朋友们，大家吉祥。当我们咳嗽的时候，真的非常不好受。我记得好多年前，在晚上的时候，我就咳嗽，结果睡眠不好，第二天的工作也受影响了。一般上我们都会看医生，或者买咳嗽药水来喝。过几天咳嗽就消失了。这类的咳嗽是小儿科。我的老同学廖玉华，他所经历的咳嗽可说是非常难受的，延续了20多年，但是他最终还是克服了这个咳嗽。1995年，当他还在中国工作的时候，他的咳嗽就恶化了。有飞尘的地方他就咳嗽，天气冷的时候他也咳嗽，进入冷气房的时候他会咳嗽，可以说是夏天咳嗽，冬天也咳嗽。他看过很多医生，也看过中医，也试过祖传秘方，但是都没有效果。他只有忍受这种咳嗽。2019年，他的亲妹妹就告诉他，有一种运动或许可以帮助他克服咳嗽。他只需每天运动30分钟，连续100天就会有效果。既然已经忍受了咳嗽20多年，这位老同学就给自己机会试一试。他下定决心，每天运动30分钟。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他不需要等到100天，在60天之内，他的咳嗽就好了。同时他的背部痛也消失了。他对这种运动充满了信心，现在每天还是运动30分钟。这是什么运动呢？这就是大家可能也听说过的甩手功，或者是平甩功。如果大家也面对严重的咳嗽问题，或者失去了健康，也不妨学习这种运动吧。我的同学廖玉华说，这种运动需要有纪律，因为每天需要运动30分钟。他就把学习这种运动的视频寄过来。现在就请大家看看这个视频，或许对你们和亲戚朋友们一样会有很好的帮助，让我们恢复自己的健康。谢谢大家。待会我们总共甩30分钟，分成3个回合，每10分钟会停下来让大家休息一下，缓解腿酸的问题。现在专心听讲解，看着标准的动作一起来练习。注意身体的姿势，两脚平行与肩膀同宽，往下看一看，两脚之间的距离就是自己肩膀的宽度。脚尖要确实朝前，两脚平行。好，脚踏实地，身形中正，左右平衡，眼睛轻轻地闭上，面带微笑，全身放松，鼻吸鼻吐，保持自然。完全放松了，
待会儿才能够甩得更好。好，眼睛慢慢张开，双手平举，跟肩膀同高，肩膀、手肘到手指头要呈现平平的一直线，轻松的梳直。很好，平甩弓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，听数数的标准节奏，轻松的甩。甩到第5下的时候，膝盖往下轻松的弹2下。蹲的时候不是越低越好，膝盖要放松，保持弹性。专心的甩，把脑子里头的琐事通通都暂时的放下。嘴巴呼吸容易耗元气，从头到尾都用鼻子吸气，鼻子吐气。1、2、3、4，面带微笑，轻松的甩。2、3，甩多久就享受多久。1、2、3，专心的甩出轻松，多看教练标准的示范哦。3、4、5，继续稳定的甩。3、4、5，甩出平衡。2、3、4，甩出中正。1、2、3，甩掉浊气。1、2、3，甩掉病气。1、2、3、4，自然的呼吸。自然的甩。3、4、5，保持平顺。两手向钟摆自然的摆荡。1、2，越规律，越轻松，效果就越好，越能够带动体内的气血循环。1、2、3，往前甩，不超过肩膀的高度。往后甩哪算哪，不要刻意。4、5。